今天是德国停工停课停止所有娱乐活动的第一天，我也就是借烧菜的时间跟你们聊聊天儿。中国经过了这个一个多月两个月的艰苦奋战，终于取得了疫情的伟大胜利，现在轮到我们欧洲了。欧洲天特别好，但是要让大家不出去，这个还是对欧洲人来说是一个很艰巨的事儿。马路上也没有一个人戴口罩，超市还是开门的，药店和药妆店也开门，但是除开购物以外，其他的时间就尽量不要，建议我不要外出。我在白天也就不出门了，也不天天出门吧。那个除了吃还有什么可干呢？这韩国泡菜炒五花肉可好吃了，强烈推荐一下那个还在练手中的小伙伴们，做一个快速菜，泡菜和五花肉炒在一块儿，放一点韩国的这个豆瓣酱，或再加点水，那个葱姜蒜啊，就可以出锅了，特别好吃，特别方便，还下饭。哎，我这感觉持久战第一步呢，小伙伴们，请你们给我分享一些经验，未来的五个星期宅在家里我可以干嘛呀？有什么好的电视剧可推荐吗？话说你们是爱看我烧饭呢，还是看爱看我唠叨呀？还是爱看潘娜唠叨呀？赶紧吃吧，爷爷叫你身体过敏加倍小心，你要说什么？谢谢。你怎么小心啊？